好，世聪刚刚看到的是美国媒体的方面担心俄乌的炸战变成世界大战、核武大战的同时哦，美军最高将领米利已经现身乌克兰跟这一个波兰的边境。然后英国小报放了一个消息，他说普丁的情妇哦，过去的这一个金牌选手哦，他带着四名私生子女，现在躲在瑞士。没错，实际上现在乌俄的这个战事呢，是不是会扩大？根据这个 BBC 的这个英国广播公司的这个他们的分析，未来有几种走向，一个是短期的结束，看来是不太可能；另外一个，第二个是长期的战争；第三个是卷入成为欧洲的战争；再来就是说普丁下台或是被暗杀，还有外交途径能够解决等等的这个方案。我们先来看一下短期战争来说，目前已经持续这样的情形之下，乌克兰不会放弃，俄罗斯也不会放弃，双方有可能会进入一个长期战争。那对美国比较担心的是说呢，因为这个目前普丁已经放话，如果你想要在这个乌克兰形成所谓的禁航区的话，我会形同是对我宣战。那也不排除说搞不好这个普丁会先下手为强，攻击包括说像波兰啊，或者说波罗的海三小国啦，甚至是摩尔多瓦等等国家，引爆成为整个欧洲的这个战争。那这是几个战争的可能性。另外当然就是普丁会不会因为最近的情形之下，这个俄罗斯股汇市都出现一个重挫的局面。俄罗斯现在被国际制裁， Visa 不能用， Mastercard 不能用， Apple Pay 不能用，已经对俄罗斯人民造成某些程度的冲击。那到底普丁能够做得多稳？那再来就是说，像国际社会也有人说，那把普丁暗杀掉，或者是说泽伦斯基被暗杀掉，这都是一种可能会改变走势的可能性。另外，外交斡旋的这个方式来说，我觉得这个目前为止来说，可能没有这些状况。所以你可以看到，其实未来的这个整个乌俄之间的战争，对全球股汇市或者全球的影响，其实还是蛮大的。那除了这个之外，我们就讲嘛，现在最新的这个状况是因为这个美国的这个国务卿布林肯呢，他已经在跟欧洲，那甚至是日本已经加入了，日本也同意说，如果要对俄罗斯石油这个禁运的话，我们也会加入。那因为这样的情形之下，我刚才提到，俄罗斯目前它的石油呢生产量是全世界第二。那虽然美国有尝试的是说要跟伊朗，要跟委内瑞拉要达成说你们可以把石油卖出来这样的状况，但是它还是没办法取代目前俄罗斯的整体的这个石油，包括说美国自己本身的这个页岩油气也没有要增产。所以你可以看到今天的这个布兰特的原油一度飙到139块，那甚至是这个美国西德州原油都出现大涨，一天涨10%，这个在历史上都很少看到的。也因为这样，对于全世界的这个经济形成一个非常大的压力。好，那当然要持续对俄罗斯进行一个这个压力之下，还有现在还有欧盟一个新的方法是说，他们要把这个俄罗斯踢出所谓的 IMF， 就是这个国际货币基金。那当然这个到底有没有可能性，因为你要踢出这个国际货币基金的话，你要所有的法定的这个会员国同意，那这里面来说中国可能就不会同意，所以这个可能性是非常非常的低。那另外因为之前的俄罗斯已经被踢出 SWIFT， 那是不是会对其他一些还没有在列入制裁的俄罗斯银行进行一个 SWIFT？ 因为一旦石油你真的禁运的话，原本没有被这个制裁的这个因为在交易石油这些银行，你也可能会加入制裁，所以这个可能都是后续要这个制裁俄罗斯的其他方面。但是有一个国家我觉得蛮有意思的，就是瑞士。因为瑞士在过去一段时间它其实是中立国，但是你可以看到从这个228之后呢，它就已经放弃中立，它就要开始制裁这个俄罗斯，包括说冻结俄罗斯的相关的这个所谓的人员的这个相关的资产，包括说这个俄罗斯的航班，然后这个很多人都不能够进来，甚至是很多俄罗斯寡头我也不让你进来。他已经不是过去一样的这个所谓的这个中立国。那比较有意思的是说，因为呢这几天的这个消息，就原本呢有一个传言，就是说普丁把他的情人啊送到这个西伯利亚的核掩体下面，当时人家就说，哎，他是不是要发动这个核战？但是现在最新的消息是英国的小报爆出来，就说其实呢在这个乌俄的这个冲突之前呢，其实呢他就把他的情妇，就是我们现在看到这个阿琳娜，阿琳娜她其实是过去俄罗斯非常有名的一个体操选手，她也得到非常多面的这个金牌，包括世锦赛的金牌，包括奥运的金牌。那有传言就是说他跟这个普丁有生了4个小孩，那甚至他们都拥有所谓的瑞士的护照。那他们送到这个，因为送到这个瑞士之后，哎，这个有意思是说，因为这个瑞士放弃是中立国，那是不是，哎，你假设如同英国小报报道的，你的子女或者你的情妇在瑞士的时候，哎，那是不是沦为肉票的一个状况？那是不是有可能在瑞士可能可以压人压钱？对对，没错。所以这个是不是会有一个新的变化？那当然我们要看后续
普丁或者说这些所谓的后续的发展是怎么样。好，那我们讲，那为什么这个乌克兰跟俄罗斯的战争呢，会对全世界影响这么大？我们现在讲一下乌克兰。乌克兰来说，我们如果从它的过去的这个是个相当谷物的蕴藏量，包括说它的铀矿，铀矿是全世界欧洲第一，那包括说像钛，钛的话可以用在很多航太，那当然也是这个欧洲第二，全世界第十。锰矿，锰矿的话，可能这个包括说我们的 电动车就需要用到锰矿，包括铁矿砂，铁矿砂是目前全世界第二大，包括中国大陆呢，在跟澳洲起冲突之后，它从这边也来了运了非常多的铁矿，甚至它的煤矿也是全世界第七，页岩气是全世界欧洲第三，所以你看到其实它是一个资产非常多的一个国家。那除了这个之外，农业也是一样。它的耕地呢是欧洲第一，然后它的黑土，因为黑土是一个非常肥沃的土地，它是全世界第三。另外一个包括向日葵，还有包括说葵花油，它是世界第一，大麦是世界第二，那大麦出口量是世界第四，玉米是世界第三，那玉米是生产是世界第三，然后出口是世界第四，马铃薯是世界第四，蜂蜜产量第五，那小麦出口是世界第八，鸡蛋还有奶酪等等产品。所以你要其实它的整个这个农产，它影响面非常大。它的农产品是三餐必备。对，它的烹调用油，农产的葵花油，然后它的小麦、它的玉米、它的鸡蛋、它的奶酪。对，那欧洲的餐桌也会变贵很多。对，没错。我们现在已经确定欧洲人的这一个能源、天然气跟电费的账单哦。对，每个国家都飙涨好几倍。是，可是紧接着乌克兰战争如果打很久的话，三餐的价格跟成本可能也会飙涨好几倍。没错，就是因为他们都是这么重要的这个所谓的原物料生产国，所以你可以看到，其实上礼拜的时候其实涨最凶，反而后来居上是那些黄小玉这些产品，反而后来居上。所以你看这个其实对全世界的影响更大，因为很多我们知道，其实，在上一波的阿拉伯革命里面，就是因为粮食问题。那这个会不会抨击到？因为会不会冲击到其他的这些国家？我觉得这都值得大家关注。好，世聪，我们再回到讨论哦。这两年疫情的时候，全世界已经很 M 型化。对，其实台湾也很 M 型化。台湾的外销电子产业、半导体产业发大财，可是内需产业或者是哦这个微小经济，其实受害很重。是，然后他们很忍耐了一两年哦，好不容易本来期待今年可以开放，然后呢，这一个相关的内需消费产业有机会可以复原或者复苏。对，可是以欧洲现在的处境，万一战争恶化，能源哦飙涨好几倍，粮食飙涨好几倍。我们刚刚讲的很多微小的微商或者很小的服务商，事实上都可能有庞大的经济压力，甚至倒闭潮。对，没错，是像过去两年，大家是因为 COVID-19 的原因呢，导致很多经济行为会停滞。但是接下来我们比较担心的是因为恶性通膨带来的，因为你一旦比如说像石油原物料大涨，那种成本的增加一定会排挤到我们日常的消费，那日常消费你可能会缩减的就是那些比较竞争力比较差的那些厂商，他会首当其冲，所以这个可能这个经济冲击在未来一段时间我们会看到。另外除了这个之外，其实我觉得我们过去两年非常好的电子业，为什么外资会在那边狂杀？你说电子业会受到影响，当然会受到影响。你看我们的IC 封装需要用到非常多的金，那靶金、银这些贵属金属都在涨啊，它成本也在增加。那电子产品里面需要非常多的塑胶原物料也在涨，而且我在讲真的，电子产品不是必需品，你三餐要买来吃啊，然后你的手机跟电脑哦，旧的继续忍耐着用，也并不一定要立刻买新的、啊。对，没错，所以可能会排挤到，就是说。原物料上涨之后，可能会排挤到的产品是相当多，可能接下来我们电子产品，所以为什么外资在这边砍杀？大家不要说，外资砍台积电好像没什么道理。事实上，他们也是会担心说，因为通膨带来的效应来说，电子产品有可能也会被排挤到。我觉得这种影响其实是非常深远的。如果真的这种原物料价格，比如说现在已经有人预估啊，这个石油价格真的到200块来说，哇，那你可以想象到黄小玉会涨到怎样的程度？那个对国际局势经济的冲击面是大家完全没有办法想象的一个状况。也就是说，这一次因为俄乌大战之后展开一个新的恶性通膨，这个可能是我们过去一辈子都没看过的一件事。搞不好真的，我也觉得这个是一辈子都没看过的全世界级的经济战争。我们稍后回来。